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蔬果生活志，我是雅黎。想要身体好，蔬果不能少。今天的封面故事要带您一起来关心食安风暴。2013年年中，关于牛奶的食用安全疑虑影响所及，让越来越多人渐渐发现牛奶其实并非无可取代的营养来源。本集封面故事，我们将带您到台中探访植物奶豆浆的达人。来吃块豆腐吧，李耀堂师傅要教我们做好吃的乡村豆腐。四季零食，来看彰化大城的花椰菜，看原来是外来种的花椰菜在台湾落地生根。校园素食风正夯，探访都市孩子的农园课，看小朋友如何学习感恩惜物心。牛奶一直被视为重要的营养来源，但时至今日，这个观点恐怕要修正喽。台中的夫妻档黄雅玲与钟维翔，早在牛奶食安疑虑爆发前，就致力植物奶豆浆的研发，坚持要把豆浆的好推广出去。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他们如此坚持信念呢？一起来看看。走进窗明几净的空间里，马达运转声响不绝于耳。一般人或许觉得有些吵杂，但对黄雅玲来说，这声音代表着健康与安心。我们当然会选择我们能掌控、看得到的东西去做选食用，对，其实对我们自己身体好的，对啊，这样也是一个爱自己的方式啊。就不用塑胶袋装，直接放了。好的，直接放。这是红豆的。嗯。薏仁。还是我们直接变数量给你。这里是黄雅玲和先生钟维翔的豆浆基地，每天生产最新鲜天然的豆浆。我们做的豆浆就是让你看到我们一颗一颗饱满的黄豆丢到调理机去打成一杯一杯的豆浆。当初会投入豆浆的研发制作与推广工作，背后的原因很单纯，不过就是希望家人能吃得健康，加上自己本来就偏好黄豆的滋味，因此才会一头栽进豆浆的世界里。只是随着了解越来越多，黄雅玲却看到更多让人担心的隐忧。他的源头，他吃的什么饲料，然后他喝的什么水源，我们真的很难去掌控。就算是国际大品牌，他也有可能会被污染到或什么的。早早察觉动物养殖的环境问题，让黄雅玲对牛奶心生疑虑。他因此慢慢改变饮食习惯。我做豆浆这几年啦，我觉得最好还是吃原食物原本的样貌的东西是最好的。他是完全全食物的观念去做这件事情的。和许多素食主义者一样，黄雅玲坚持要吃纯食物，而不是吃食品。用豆浆取代牛奶和加工饮品，亲身试验学习了好多年，这才有自信。我就去菜市场找那种老师傅学做豆浆，对，然后就是很早很早哦，一大早就起来，然后就去那边就是当免钱的学徒，然后就一边一直看一直学。一罐无糖，一罐无糖。好。现在的黄雅玲俨然成了豆浆专家，从原料开始就锱铢必较，绝不用机改黄豆。豆浆是那个最健康的保健饮品嘛，那一定是小孩子一定会喝的。那他们从小就去接触这种基因改良的东西，他们以后长大，他们身体会怎么样病变，我们不知道。当我决定把豆浆当成一个健康饮品推广给大家的时候，我就已经知道说我一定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对食品安全的执着，对环保健康的追求，在蔬食养生的路上，黄雅玲和先生钟维翔互相支持。大家都会觉得说喝豆浆，因为我们跟传统豆浆毕竟先排开花式不讲，毕竟它是属于比较不绿渣浓稠的豆浆，所以很多人喝到我们豆浆都会怀疑说，这是豆浆吗？那叫哥。豆浆富含蛋白质与钙、磷、铁等数十种矿质、维生素，一向有植物奶的别称，营养价值不输给牛奶，堪称老祖宗的养生智慧。植物奶达人黄雅玲夫妻档要用自己的双手把豆浆的健康概念传承下去。豆浆达人坚持做最健康环保的豆浆，事实上在黄雅玲背后有一位最有力的支持者，
这是她茹素20年的婆婆。受到婆婆感召的黄雅玲，把推广豆浆当成一件功德来做。洗豆，现在走上街洗黄豆，然后我就越洗，我的手就越来越粗。挑豆，煮豆。再来是最重要的步骤，滤掉豆燥。豆燥这种东西是一种碱性的物质，那你喝到你的肠胃，其实是在帮你洗你的肠胃，所以会胃酸分泌很多。人家讲什么喝豆奶一下身，就是这种东西去引起的。246，对。这里还有一罐薏仁，原味五个。原味我也可以好了。手做豆浆，新鲜品尝。事实上，为了推广健康蔬食生活的观念，黄雅玲可是拉着茹素20年的婆婆当顾问。自己哈，对那个肉类不能吸收，所以我那时候很瘦。等到我茹素以后，哎，我慢慢的现在变胖，然后心情也很好。现在我就是每天也不午睡，然后我的早上6点多起来，到晚上10点多11点睡觉，那精神都非常的好。将自己吃全素的好处传给下一代，黄雅玲在婆婆的启发下，开始尝试把蔬果加入豆浆里。镜头下泛着美丽色泽的南瓜豆浆，有蔬果的天然香甜，也有黄豆的浓醇，绝妙的创意组合，竟让很多原本不吃蔬菜的人，重新发现了自然蔬果的甘美。我非常值得，我好高兴，我就说啊，做这个吃素的，跟大家结这个善缘，让大家来吃好东西，对不对？嗯，真的欢喜都不敢。原味豆浆的浓稠口感，更能衬托蔬果的天然滋味，又能把全素的健康饮食观推广出去，何乐而不为呢？台湾各地的当季食材，因此全成了黄雅玲的创意花式豆浆素材。当初连饭都不会煮的他，现在产地跑透透，一切都是为了豆浆。坚持手做，坚持不用基因改造的黄豆。不止如此，为了推广全蔬食的概念，也为了让豆浆更营养美味，不惜跑遍全台，亲自下田选食材哦。这一天，台中大甲的天后有些阴晴不定，但这无损田野间的茂盛青绿，放眼望去竟是大甲最负盛名的芋头田。没错，芋头正是黄雅玲此行的目标。那是爱经济了嘛？为什么？哎，因为迄、那个甲咱的手感的感觉了解。啊，你不是讲爱较松诶？松不是要轻一点？松虽然咱摕起来较轻。要不过你爱想讲伊迄个电位置，迄个 Q 度，对，嘿嘿，好不好吃？看得到吗？嘿，要削开，这样削开，然后看它的淀粉值好不好，然后你才知道它这个好，Q 不 Q， 好不好？为了找到最能搭配豆浆口感的芋头，黄雅玲着实费了一番功夫。跟我先生开着车沿着省道开始找芋头，然后只要有看到那田边啊有一台小货车，我们就会停下来买芋头这样子。最原始的烹饪方法，它可以显示出它的香气，那就是很好的芋头了。一试再试，如此的毅力，难怪连种芋头12年的芋农都惊讶佩服。阿伯，你今仔帮伊下子？当初伊来跟我讲是不包括那个去皮啦，啊，因为他的工作量比较越来越多，无工人好下，所以我就自动帮他削皮啊。在芋头栽种面积近400公顷的台中大甲，农民不论晴雨，细心呵护作物，每个芋头都是农民的心血结晶。黄雅玲也不惜每周跑大甲，一趟趟带回最新鲜的芋头食材。雅玲，这样子通常可以供应多久啊？可以做一个礼拜。大甲芋农辛勤耕作的成果被细细调理、切块、蒸熟，直到芋头软烂，绵密的口感与自然的甜味和豆浆完美结合，从外表无从分辨。
只要喝上一口就会知道。这每一款创意豆浆都有黄雅玲推广健康蔬食观念和台湾农民的用心。接下来，今天李耀堂老师要介绍的是素食料理界的两大食材——香椿和豆腐的结合。怎么做？看下去你就知道啦。来，吃块香椿豆腐吧。好，我们接下来做一个香椿炒豆腐。那我们准备的材料有板豆腐跟生香菇，最重要我们要准备有香椿酱。那香椿的部分呢，你可以选用你们家自己在家里花园种的这些香椿，那你选择部分可以选择这个香椿的嫩叶，拿嫩叶取下来之后，我们去除这个梗，然后你可以把它洗干净，加一点橄榄油打成泥之后，就变成是香椿酱。好，首先呢，我们将香菇的蒂头取下来之后呢，我们把它切成片，切成片之后呢，我们再把香菇切成碎状，切成碎之后呢，紧接着我们再将豆腐切成大块状。好，切块完状呢，我们现在就准备起锅喽。好，这时候呢，我们先热锅哈，热锅完之后呢，我们再加入葡萄籽油哈。好，加入葡萄籽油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加入香菇碎了哈。好，香菇碎拌炒的时候呢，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整个香菇是不会搭在锅子的哈。然后我们闻到香气，香菇的香气之后呢，我们加入了硬油，好。大匙的硬油，加了硬油之后呢，我们要加一点味淋，好，加入味淋提鲜，好，这时候呢，酱汁，哦，酱香味的整合时候呢，都串上来了哈，这时候我们加入豆腐块哈，好，加入豆腐的时候呢，我们这时候要用拌的哈，不能用炒的，用炒的时候呢，这时候我们豆腐会变成泥状的哈，会变得少，炒成泥状的，好，我们现在拌炒，慢慢拌炒。拌炒完之后呢，这时候我们加入一点点的水，好，加入香椿粉，好，如果是选择香椿酱的时候呢，我们在加硬油的时候就要一起加了哈。那如果选择是香椿粉的粉末状的话，我们是加完豆腐哈，起锅之前再加香椿粉哈，加入香油，加入香油之后呢，整个味道都提鲜起来了哈，增加它的香气。就是我们就可以熄火，好，我们就可以上盘了哦。香椿炒豆腐简单吗？你自己可以试试看哦。农业大县彰化县四季皆有新鲜的蔬果上市，像是原来属于外来种的花椰菜，在农民的努力下也能在台湾生长了。只是种植花椰菜不容易耶，一起来看看吧。强劲的风吹得菜叶啪啪作响。这儿是彰化县大城乡，因为地处浊水溪出海口北岸，因此一年到头刮着海风。期间最辛苦的莫过于这群在田野间忍受风吹日晒雨淋的农民。啊，那花椰菜办呐？我这种的吼，就会晒得来呢。哦，你若不看到较大蕊的吼，伊会开黄花，就会晒。这真水安尼，我这吼安尼都够大粒啊呢，哦，搁未开芽呢。这颜色嘞，安尼。这算讲嘿，这青色安尼上好。我那是发黄花起来，安尼迄种过头。几乎种菜种了一辈子的菜农阿伯，就这么弯着腰，在朔风野大的田里，一个一个的检视辛苦种植的心血结晶。辛勤而忙碌，只因为娇嫩的花椰菜可经不起恶劣天候的摧残。采收的时机一旦没拿捏好，后果不堪设想。这就是爱拣啊呢，爱选啊呢，选讲会使的呢，才错。因为采收作业无法用机器代劳，因此菜农几乎都练出一身好功夫。在一片青翠的菜田里，一眼就能辨别作物的成熟程度。但即使如此，依旧常常忙不过来。这样呢，四分外地安尼，差四分二地左右安尼。
吼爱做三水种，无你无法度一礼拜种一水安尼，我无法度采收袂起安尼。事实上，花椰菜并非本土蔬菜，大约在20世纪初才引进台湾。靠着台湾农民的努力，不断研发改良品种，让过去仰赖进口、价格高贵的花椰菜，现在也能普及到一般家庭了。下次当餐桌上出现花椰菜佳肴时，千万别忘了感恩台湾菜农的辛苦付出。花椰菜营养丰富，特别是绿花椰菜，含有丰富的叶黄素，可以预防失智、抗癌、排毒，好处多多。而绿花椰菜和白花椰菜两者的口感、口味不同，要怎么吃呢？立刻来教你。翠绿的花椰菜梗，在农村妈妈的巧手下削成一片片。因为这一般人不太会处理的菜梗，其实是做腌制菜心最好的材料之一。花椰菜富含萝卜硫素、贝塔胡萝卜素以及维生素 C， 多食用花椰菜可以有效降低大肠症罹患风险。当花椰菜产季来临，主要的产地农家餐桌上几乎餐餐都有它。这是白色花椰菜，它和绿色花椰菜清脆的口感略有不同，在口味上也不太相似。它本身很淡很淡的甜，不是很明显，所以有一些如果口味是比较重，不是素食者，它吃起来会吃不出来，就会觉得它本身就是有人对白色的花椰菜其实比较不感兴趣。想让家人，特别是家里的小朋友，接纳清淡爽口的白色花椰菜，产地主妇有小秘诀，就是可能你的小东西要搭配的比较多。对，有的人会把它做成锅芡啊，加豆子啊，就是让它味道看起来比较丰富一点。不抢味，淡淡清甜的白色花椰菜其实是很好的配菜选择，搭配上五色蔬菜，就是一道色香味俱全的美味料理。健康营养满点，就是这么简单。生活在车水马龙的都市间，很难有机会享受田园之乐。不过现在在校园里开始渐渐重视起环境教育，都会区的校园开办农作课程，让城市孩子们的童年不再有缺憾。维哲老师，大伙聚精会神，这是一堂泥土地上的田园课。老师，蚯蚓代表什么？蚯蚓啊。蚯蚓就是代表这块土地的有机的肥料啊，很充足啊。仅仅只是发现一只蚯蚓，都能引发一连串的讨论。你们抓到蚯蚓，不要说看到这样子直接丢，这样它就会自己钻下去，不对哦。它的皮肤很脆弱，所以需要比较湿的，挖深一点，然后让它盖起来，这样它才会不会死掉啊。亲近大地，动手种菜。很难想象这画面是发生在寸土寸金的台北市，坐落在北市文山区的木栅国小校园中，竟然有这么一方菜园天地。小朋友们铲土、整地、照顾菜圃，甚至还抓菜虫。你一开始就不怕吗？一开始很怕，自己抓了以后才感觉。我觉得抓菜虫最好玩，因为它每一次都躲在你叶子里面，然后就让我们去找，我觉得很有趣。食农教育、环境教育、学习感恩的心，在这儿不是口号。孩子跟土地不亲，很多东西其实不知道它的来源，所以简而言之就是不懂得去爱惜一些东西，所以才会有这些资源的浪费。亲自种植蔬菜，体会物质得来不易。没有什么比这样真切的体验教育更能影响纯真的孩子。不止如此，难得的农作经验也在某部分抚慰了都市的孩子。从荒芜的地开始整理的这一块，因为孩子其实现在有很多东西都被规制了，他到这个荒郊野外丢一颗石头也好，折一个树枝也好，其实这对他来讲都是一个亲近的一种方式。谁说都市学校的田园教育只能纸上谈兵呢？
台北市木栅国小的食农教育课程，改变正在孩子们的心里发生。亲手栽种，体验农园之乐，同时也让孩子们与土地产生连结，从小培养出惜物爱物之情，懂得感恩大地的赐予。原本偏食的学生，现在吃起蔬食特别香呢。小学校园里的午餐时刻，教室热闹得快沸腾了。而这天的营养午餐，照例有各式蔬菜。你自己种的那个萝卜呢，好吃吗？种成萝卜干。兔萝卜干好吃，对不对？自己用你吃你自己菜的细节吃它，好吗？校长特地来交代，莫忘自己种菜的辛苦，要更懂得爱物惜物。但其实并不需要校长提醒，因为对台北市木栅国小这班孩子们来说，食农教育点点滴滴的经验与感受已被深深记忆下来。我手上拿的是种子，就是我记得好像是萝卜的，我忘记了。然后就是要用手指头把它这样子戳下去，戳一个指节，然后把种子放进去。然后最有希望发芽是种子，因为我们也有种苗下去，结果苗一种下去看起来就有点干干的。眼前的这个小女孩叫做方英，谈起亲自种菜的学习历程滔滔不绝。这是我们正在拔草，就是原本那边是荒地，然后就很多杂草。那当时老师给我们一些工具，要我们来整地。然后后来我觉得太麻烦，就是用工具太麻烦，我就直接用手啪。就这两盘是葱油饼，这个是酱花糖。从方英的表情不难想见，体验过汗滴禾下土与收成的快乐，带给孩子们多大的满足。我之前就是很喜欢吃菜，然后经过这次体验，我觉得就是比更了解菜是怎么做出来，然后觉得很有成就感，味道很好。自己种的有差，怎么说？因为我们自己种的比较营养，别人种的不知道有没有加农药。有因为自己种菜，知道种菜辛苦之后，变得很爱吃青菜吗？有啊，我就是因为这样。对孩子们来说，亲近自然，体悟万物来之不易，这是最珍贵的一刻。看完今天的节目，您是不是也为豆浆达人黄雅玲的坚持感动呢？为了推广最天然的植物奶，他到处寻找非基因改造黄豆，一年四季忍受煮制豆浆的闷热，还有研磨豆浆时发出的噪音。所幸他们的努力有了回报，越来越多人爱上浓醇的豆浆。植物奶取代牛奶有何不可呢？既能为环保减碳尽一份力，也可以 hold 住健康。蔬果生活志告诉您蔬食大小事，感恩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